我的最好看。我的最好看。我的。我的。饺子是谁的最爱吃？我可以去滑雪了吗？我们下午就上滑雪场滑雪去。太好了。大家好，我叫阿卜杜沙拉木，是温泉县业余体校的校长。这次爸爸给你寄的时候，你要记住。好。走，孩子们，跟我一起走了。走，才不开始我们的比赛了。哪里疼？不疼。